当流量歌手和国家队歌手演唱，小阿七的唱功在一众流量歌手中还算不错的。我爱他跌跌撞撞到绝望，我的梦狠狠碎过却不会忘，曾为他相信明天就是未来。但遇到国宝级歌唱家杨洪基，一开口就是鲜明的对比。世界全为时光美得像画卷，你笑起来真好看，像夏天的阳光。整个世界全部的时光美得像画卷。任贤齐的演唱自带侠气。等的船还不来，我等的人还不明白，寂寞默默沉默沉入海，未来不在我还在。当和刘宇宁合唱天涯时，刘宇宁唱功可圈可点，但与任贤齐相比还差了点。闭上何必问何处是我家，爱也罢恨也罢算了吧，天涯望断了天涯，赢得了天下输了他。毁灭的种种，回不去的种种，回不了被淹没一往情深，更一无可忍，恨不得别人，害人的迷人的痴情人。林俊杰和韩红同台唱歌，场面竟是这样的。在黑云之下，以为我爱的家，在和你说话，叫我别担心那些终于怕，半路上的我穿上悔恨风沙。在黑云之下，我看着海峡，铂金韩甜甜清澈的嗓音已经难得。黑云之下，因为我刘宪华相比还不是一个段位的。